睡着，嚎啥呀？不是爹，你平常睡觉不打呼噜吗？这回咋没打呢？刚才拿枕头憋住了。多亏我叫你了，要不然你都容易过去。我没有想到答案之前呢，今天想给你们讲一个女明星遭到性骚扰的案例。今年年初的时候呢，有一位女明星在微博上称自己在超市被骚扰。这位女明星是谁呢？她就是来过我们金星时间做过红沙发的喜剧演员马丽。3月5日，马丽在微博上写道：今天在深圳的某家超市里遇到了摸臀部的变态，当他的手碰到我的时候，我瞬间懵掉了。有几秒钟我在想，是默默的让他走掉呢，还是当众指出他的恶行？如果不说出来的话，不知道他这种变态还会继续骚扰多少女性。很快，玛丽在超市保安的协助下报警，但因为事发的角落没有摄像头，而该男性在警察面前抵赖。玛丽称自己很愤怒，也很无力，最后只能在网上公布了骚扰者的照片。虽然照片上打了马赛克，却被网友质疑侵犯名誉权。玛丽不得不删除微博，但是她再度发微博回应此事。她表示可能站在法律的角度上有所不妥，但是再遇到这种人、这种行为，我不会沉默。不错，我虽有毛病，但我不聋。